没有，我跟你讲，现在我们接下来这段呢，其实是在等待剪接。没有没有，最近的一个热搜话题，对，就是讲到 iPhone。哦，你刚不是已经要讲？没有啊，因为其实 iPhone 这个东西一直讲说要出 i8 已经很久了。对，但其实 i8 已经有了，对不对？没有，就跟着这一次一起发布啊。对啊，就有啊，这次就是要出 i8 跟 Plus 跟那个 10 啊。他一次出了三个新的 i8、i8 Plus 跟 10。所以我觉得他这个策略是对的吗？我觉得有点怪，有点怪啊！怎么会一次出三个？因为 i8 我觉得比较不会有人买，因为他卖不完的 i6 跟 i7 重新回去包成 i8， 然后拿出来卖，然后再卖一个 i10。哪是啊？他省钱啊！哪是这样？会乱讲，欧美乱购。但是其实今天就如果要真的要讲这一块的话，我会觉得，因为我自己就是三西米嘛，我自己反而是会想要去买那个 watch。我这次看了很久，我也想买 watch。真的吗？嗯，为什么呢？怎么说？因为他这次 watch 可以直接讲电话，你知道吗？这样哦。可以直接讲话之外，你知道他厉害是什么？他不用手机了，因为你可以去跟中那个电信公司去申请那个一门号。你门号的分身的意思是？对，就是门号的分身，就是等于说你这次表里面就有你这次电话，人家打就是这个电话，这个手表就会响。不是啊，那你要暂停哦。没有，你有那个耳机啊？你要换别人找你，你就暂停。很奇怪，他用耳机，他用耳机。你我找洋洋，我找耳机。哎，你要找洋洋吗？哦，你等一下。喂。他要找阿公，他要找阿公。阿公，阿公。按什么啦？但是因为 watch， 我觉得他这次还做的真的是，我会觉得改进了前面一二代啦，就是说有又有防水。哎，可是现在其实就可以讲电话了。但是他要在旁边，他要在旁边，但是手机要在旁边。哎，我可不可以问一个？我忘记了，就是说。那 iPad 可不可以讲电话？可以 ，iPad 可以，可是你要有些是可以加卡的，对不对 ？FaceTime 吗？就是要这样啊，说喂，对啊，很大的那个，喂，啊，黑金刚的感觉，喂，那我就比较不懂，为什么一次要出三个不一样的手机呢？是啊 ，iPhone 7是 iPhone 8是小的 ，iPhone 8 Plus 是大的 ，iPhone 10是给厂家的，它市场分得很清楚。厂家，你这什么意思？三四万一千五哎，很贵。因为它有蛮多比较不一样的功能。那它功能有什么不一样吗？它用你的脸就可以解锁你的 iPhone， 所以。这什么？哎，不要聊 iPhone。我不知道这什么东西啊？那是起司酱吗？哦，是吗？哎，好吃哎！你看这个，你们看这个，大家特写，你们看这个人，不错。哎，我怎么变那么胖？好怪！刚吃了那么多鸭舌。哎呦，尸斑长出来了，又有尸斑，好用。哎，韩国人是很累。我不累啊，为什么？还很宽。我眼睛是我生下来就一直都是这样。哎 ，Kira， 我问你哦，所以像你的话，我每次看你买 iPhone 的速度都很快，所以你应该可以很快拿到。对，我大概就是比林俊杰跟林志颖慢个两三天。真的假的？没有，开玩笑。哎，那如果我拜托你，有可能我也变很快了。你要吗？就微信有一点贵，它有三万五的，对不对？没有那么贵。哎，是我讲的，是不是？不是，它有容量，对不对？就六四的，跟二五六，就不要。它这次就没有一二八。对。我跟你讲，刚回家跟我说，我问我儿子啊，我说。哎，儿子，那个 i8 出来了，然后又有个 i10， 是怎样？他说 i8 是 i8， 可是为什么会是 i10 呢？然后我说，因为他这样插。好，我跟你讲，这个插不一定是 10 的意思，他这个插呢，不是 x， 可能是一个 question mark， is different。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这样讲。然后问他说，那你要不要现在买个新的，爸买给你？他说你为什么现在花这个钱买 ？iPhone 永远都会降价，我等它便宜的时候再买就好了。手机对我来讲不是很重要，我觉得他这样讲的哦，所以他不是一个想要很赶快就尝新鲜的人。他好像没有很喜欢智慧型手机，他觉得手机就拿来讲电话，讲完就可以挂断，就这样。也是，还不错。我觉得那个小孩真的很乖，真的超乖的，因为他现在他也不会去玩大学嘛。那其实大学的时候大家都会
就是因为毕竟爸爸是有钱人，或是没爱，没有没空，没有，就是我说有些小孩一定会觉得说，哎，我爸爸现在名人又算还不错过样，然后一定身上都大概都有一起放一些钱，然后那天是因为我们在拍东西，哦，然后那个台进就打给台哥说他要去买书，他要看书，所以他就跟他爸爸要买书的钱，哦，然后就自己坐车从他家到那个大安森林公园。来跟台哥拿3000块，然后就全部都去买书。然后那时候因为刚好我身上没有钱，嗯，我说那你看，我就跟 David 借。不是，他就说跟你妈拿。后来 David 就说，哎，欸，这边有钱哦，喔。真的这样。他是不是 David 拿的，啊？我后来，我玩 David 没有。不用啦，都一家人，还什么？卖我没空，我还 David 没有。你的就是他的就是你的。对呀，啊。不，我要讲的不是这个，怎么被你们讲成这样？好呀，卖了我没空啊！我靠，原来是这样，好不好？好不好？不要，卖软工。你叫 David 不要那么笨，哎，不会被这种男人骗。我 David 是被骗财又骗色。一个男人拿不出3000块，还要叫女人给。我靠，我的天！我正在拍，身上没带钱。我说你先借我3000。哎，很多骗子都是这样子哦。你帮我问一下，你帮我问一下，你到底3000块还他没？后来他说我跟妈妈去香港。对，原来是这样。不放屁！ Okay， 你卖我没够，我真的会被你什么谁写什么东西意外发生一段感情？胡小妈。David 没够，你卖够我没够啊，真的，真的可以。不能是海巡。好，我经纪人是台哥老婆，好屌，好屌，不要乱讲，哎，很屌，哎，奇怪的关系，很奇怪关系，对，就关系，关系，好了，圈子里面没有这种关系，对不对？没有，因为等于说他是他老，如果是 David 是他老婆的话，然后可是我平常叫完了吗？叫嫂子做事情，哎，我当天就完了，所以他被你小弟。他要变小弟啊！他变你小弟了。对啊，反正我现在大哥，我要这样子。嗯，老婆要帮我做事情，去帮我买个西瓜汁回来。我真的会被你害死！不要再闹。刚刚我还在说，我说哎，我说哎 ，David 真的谢谢你给我买了一个那个西瓜汁。然后你为了要买给我，你还要买给大家。对。然后他说不是，是你出的钱买。哎呀，是不是这样？他用你的钱去用，我还用我的钱。哎，靠！用哎呀，哇！哎，你这招厉害耶！你骗了 David 的财，还要骗我的财。哇！我连靠腰，然后我还要骗俊的色吗？靠腰，麦克我没够啊！好了，你刚刚有叫 David 婆吗？啊？你叫婆？婆你老婆？哎，麦克我没够哎！婆婆就帮我买西瓜。好了，不要闹，不要闹，真的不要再闹。再这样闹下去，真的。叫 David 云的，啊，是什么意思？我那云什么鸟？名字里面有一个就是云，有一个云字，你叫他云的，我还叫他海了云，云海了，快来我们公比像大海。你们看问你，听海哭的声音，我真的会被你们讲到中风，我真的没骗你，真的。好，没够，没够啊！天哪，是云呢！真的太 over 了。好，我真的从来没有听过啊，我没有听过有人叫云呢。真的很烂呢。David 真正的男朋友在德国，你就这样子就亲？没有，我他战胜德军，他战胜他就是战胜德军。对，卖欧美德国炮管那么猛哎。象棋有没有？德国的有一种德式战车那么猛哎，德国战车有一种炮管比较短的那种。你打一炮，你就是那个象棋，然后他男朋友是炮，有没有？你就算是一个兵在前面，你就一步一步走，然后干掉他的那个帅。炮可以隔三打，对，所以兵要走三步还是会被打到。他要讲什么？他到底要干嘛？你在讲什么？我在讲象棋。到底他要干什么？不是象棋有那个对打的四格三的，好哥，你知道吗？可以了，可以了，我知道。你听我说。我懂了，我懂，好。这对你的未来很重要哎。好了，好，问你，我懂了，问你，我懂，好不好？你又腔掉了，我懂。我没有腔掉。好。聊云聊了这么久。聊云。不要再，我都被你们害死，真的哎。我觉得奇怪，为什么要叫奇怪个奇怪的屁？我从来然后我也不是云的。我昨天 David 刚刚发行者给我，然后里面有个什么杂志，就是负3000。我一直在想说杂志是什么，原来是他外面养的男人，他用我的钱。我靠！原来是这样。我靠！我真的吗？
你老婆拿我的钱去养你的儿子买书，这太混乱了，关系这太复杂了，搞不清楚。买的，太好，我真的是被你们闹死。好了，麦克风，阿德呢？我那已经把你挂起，哎，现在给你差不多看了。哎，我觉得很吓到，因为赢的四十比那个林俊杰好看。有现金，他竟然泼水，控制一下好不好？控制一下，认真。好了，好了，认真了，认真了。嗯，好了，我来看一下台哥间的。那个最主要今天因为针对 iPhone 这个事情呢，我们就这个拍了一段影片，好不好？然后看一下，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木曜热搜吧，请看。It's truly amazing how much iPhone impacts the world each and every day.Our intention with iPhone has always been able to create something so powerful. So iPhone is great. 欸，不好意思，可以。iPhone X is so amazing. 欸，你好，不好意思，我是来自台湾的记者，可以回答我几个问题吗 ？Excuse me, what is that? 不好意思，请问你会说中文吗 ？Taiwan. Yes, Taiwan. 你会说中文吗 ？No, am I?华人市场现在这么大，你应该会说中文。Of course， 面对华人市场，我们都是要讲中文。OK， 可以问你几个问题吗 ？Of course， yes。这个 Google， 我请问一下。OK， 你们说 Face ID 的错误率只有百万分之一，为什么刚刚发表会上立刻就出错了 ？Oh no no no， 你不可以这样子讲，因为刚刚出错的人不是我，是我的 partner。OK， 我的 partner 出错了，但是你不可以讲这是一个错误 ，Is that right？ 你说他是百万分之一。他百万分之一才出这样一个错，其实这个错就是一个幸运，他就跟像买台湾三星才是一样的。如果你在这个百万分之一上面出错的话，你是可以买三星才会中的，或者说你是可以买大乐透，你中的话你就跟兴隆是一样的 ，You know， 兴隆 is good。所以你说你的朋友很幸运，才刚好出错。Yeah。所以你的意思就是说，你们的 Face ID 是完美的，可以取代 Touch ID 的意思。OK， 我不是这个意思。当然 ，Touch ID 是很棒的系统，可是 Face ID more convenient， 它让科技更加的便利，而且它可以利用这样子的 Face ID， 可以解锁手机，可以付款，这种东西是在电影里面才有的情况，但是现在在现实生活里都实现了。但是 Face ID 也不是全然的都是 OK 的。在几种特殊的情况之下，我们必须要注意它的一些 situation， 所以我必须要呼吁一下的这些朋友，可能暂时先不要买 iPhone X， OK？ 比方说台湾的李志熙、李志奇、宋一鸣、宋大明 ，OK？ 郭彦均、郭彦甫、展荣、展瑞、鲶鱼哥、吴尊 ，Yeah。董颖花、乔乔、包小松、包小柏，当然最重要的谭志源跟金城武也不可以买 ，OK？ 因为他们的 face 太接近，系统会在第一时间没有办法明确的分辨出来。OK， 新加坡的 by two 也是不可以，因为他们的后来他们的脸是一模一样的。当然，韩国很多的女性朋友。No， 应该不是说很多，韩国所有的女性朋友都不能买 iPhone X， 因为她没有办法辨别，除非你们不介意，你就可以这么做。Okay, Cook， 那我问你另外一个问题。Okay， iPhone X 256G， 日币定价129,800， 换算过来大概是35,000台币左右。美金定价1149，换算过来也是35,000左右。这为什么偏偏台湾定价是41,500，特别贵？你这样算是歧视台湾吗 ？Oh no no no， 大错特错！我告诉你，你们台湾的郭台铭已经要到美国来设厂。Right， 以后台湾人就是我们最大的贸易伙伴。iPhone X is really good. Thank you. Hi， 大家好，我是记者林俊杰。哎，你们刚刚有看我的直播吗？娟姐，你好，娟姐，请问一下这个牌子是什么？
哦，这个牌子，它这个牌子是一个这是参加苹果发表会的识别证，对。哦，识别证。那请问娟姐，在这后面这个扣子是什么？哦，这哦，可能它不是扣子，这是两个 sensor， 一个大门，一个小的门，对。哦，是磁扣。sensor 磁扣，对对对。那这个 end 上面有一个 try， try 就是我坐的那一区比较干，就是 try。你有看我直播吗？这次我没有看过吗？哦，没有关系，那我现在为大家带来这首《修炼爱情》，老师 music。台湾过分好心酸，41500不简单，熬夜看发表会，哭个屁红肝。TVS 给没炸，手表各抢电话，买三百广告的一身伤，别想买别猜，他们鸡巴早一样。娟姐，你刚刚是不是骂脏话？你说库克 Q 干嘛？没有啊，没有啊，库克，因为他这次这款发表的手机，他没有 Home 键，去 Home 就是 Key Home， Home 感。可是娟姐，最后一句你说，你是不是说他妈？哦，长一样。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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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们七跟八，就 iPhone 七跟 iPhone 八都长一样。他们七八长一样。那有没有人说过你长得很像洪荣宏大哥？不要乱闹了好不好？其实我很会模仿耶， yeah， 谢谢大家。这词怎么写那么好啊？去Home键，去Home键，因为Home键没有干，对，那个键呐，键。然后七跟八真的长得一样，对啊，七跟八就一样，真的长得很像，没有错啊，对啊，就不要浪费钱。而且这个内容如果有任何问题，请找原创者陈百祥先生，全部由他一人撰写，一人强力导演，好不好？键盘是干盘嘛，对不对？对，那应该没有键盘。你为什么在香港人对台湾这么了解？应该是干盘的，应该可以。好不好 ？OK， 照个屁哦，还从后面拍我。我觉得今天词写得很好哎。今天这个拍到好像五点多，所以刚刚我看他音乐都还来不及，大家就赶快上，他怕来不及了，就先给大家先看一下。嗯，对，上传的时候我希望把它再精简。对，我们会再剪好一点再上传。对，就是那些全部都会把它逼掉。但这也是算是看直播的一个好处啦，就是说最先可以都会最先跟像看一些东西，像所有的。哎，海源说百祥好有才哦。嗯。对啊，这个百祥很强，然后说什么金曲奖的最佳作词奖，玛丽与汉，真的真的几百祥了，就是要告百祥的意思，要集请集百祥 ，OK， 请告百祥，好不好？那没有屁的，应该不会怎么样吧？应该不会，顶多就是法院传票传20多张过来，应该就是这样。他们说百祥应该是写喜剧剧本，他不，你不是一直在写喜剧剧本？他难道写的是悲剧吗？现在是怎样啊？好不好？哎、欸，很多人在讲说俊是不是香港人？俊真的是香港人，他是香港人，他到现在还没有台湾的身份。红，你还是曝光我的私人讯息啊？那你要那边乱讲我干什么？你说云哦，云你个鸟，我不知道云是谁，就是刚好是，好不好？哎、欸，真的，我觉得能够有像百祥这样的天才的编剧，真的很强，真的。而且现在又加了有阿良，还有那个阿良跟俊。哎、欸，小胖现在心情就跟我一样，就硬不提到他。你拿你自己跟小胖比，这太肯定了，太委屈。你干嘛一定要讲话？算出声的。对呀，小胖，你们后面两个麦克风就差不多能走进来。我真的很害怕。哎，可是其实你刚歌声算还蛮好。对啊，是好听的。你是一次录到底吗？还是？当一次录到底啊。很好，蛮好听的。你刚有转音呢。对啊。就是这样。哒哒滴哒哒哒哒。不是后面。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要忘记多难。哎、欸，你们都会唱这歌啊？这首歌是很红，已经变国民歌了，真假的？对啊，我第一次听这歌哎。我想听《去养一身伤》那边。没听过。可是你刚刚后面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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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去养一身。你刚刚那边有转音，超好听的。怎么唱的忘了？哎，台哥，台哥不是有出过唱片吗？哎，真的不要讲我出唱片的时候，我觉得出唱片好丢脸。你真的吃不到。我以前小时候我28岁的时候，那时候跟许孝顺还有杨丽英，你知道杨丽英是谁吗？我知道杨丽英，很有名的一个演员。然后我们那时候出三口组唱片，我觉得是超丢人的。我觉得
我就不知道怎么讲。我一定要等一下去看一下。真的很丢脸，我觉得我唱的好烂。他还这样讲，其实他唱的很好的。谢曼露要出首歌，百祥来填词。而且里面的歌真的有够烂，真的都很好笑。那时候很流行那种改歌啊，改歌就讲一些有的没的。我们可以出个迷你 EP， 我觉得。对啊，出一个木钥匙，木钥匙超完。对啊 ，rap 担当。他可以唱，其实 Kid 唱歌不错。我没有唱歌不错，他都在谦虚，因为我看他有两个作品嘛，一个是笑笑，另外一个真的还有人知道哎。有人知道，真的有人知道三口组哎、欸。那时候我28岁，然后那时候我去参加这个就是录影的时候啊，然后我都这样堵住，遮住脸，我都这样遮住，因为我都根本那个歌词是什么我都不知道。哦、你在混，他们在跑，然后这样在讲的。你在混。好，对，没错。然后其他两个人在唱，其他他们两个也会。这个情况在我们出 EP 的时候一定会重现，就他们三个在唱，然后你在混。真的假的？一定是这样的、啊。其实我自己真的很想要做的事情是，我们拍一个很好的日本外景，然后我们唱一首日文歌，然后我写词，然后买一个曲。其实最大主要是要借机去日本外景吧。对啊，好久没去。哎、欸，很久没去了、欸。富山都两年了。我们这次去可以，就是我们黄金阵容去这里也开心。对，为什么我们日本的那个行程都一延再延？本来我们5月不是就已经要去那个乐天队了吗？对啊，我们要去乐天的。不方便在那边讨论。不方便吗？不方便。那我们方便我们什么时候讨论？就解封结束讨论就很方便。真假的？你几乎不是啊？就真的去一次啊！欸、三口组他还有买过录音带，很好笑，我真的很感动。你还有买过录音，感动还有逍遥大主宰，靠到你们都是，哎、欸，真的。哇，真的太感动了、啊！哎、欸，我觉得我们可以去爬富士山，然后去富士极乐园玩那个鬼屋，它是全世界最恐怖的鬼屋，鬼屋好，所以一年只死700多个人而已。然后说推荐大家去玩心脏病房，是什么鬼屋？然后进之前要签。有那天我跟你讲说我们去玩呐、啊，我是游乐场的鬼屋吗？你去过了？不是，我那天我跟他讲说我们要去，要一个计划，我们说我们要去。真的假的？我有我吗？那个计划？好像没有。干，为什么？怎么会这样子？你们的期望没有我，怎么会这样？哎、欸，居然有人从小看我的节目长大、欸！你好很惊讶这件事情。我们这边谁不是从小看节目长大？不是，那多老了？不是，那代表……哦，对啊，对啊，你多老了？哎、欸，我想问一下，就是现在收看我们的这些观众们，最老最老的话是几岁？自己打一下好不好？上一次有王泱泱的一个粉丝也看我们节目，不可能有50岁的吧？我记得是一个爸爸。不可能有50岁的吗？有对不对？有啊，我看我们节目的有50岁的，啊、那么那么轻浮，他不就50岁？哎、欸、哎、欸，那我们要做好，对不对？不刚刚讲那些都没有，对不对？哎，不要这样子，好不好？俊，你看什么表？你是不是想混？你是不是在混日子？没有，我在想说，我这表才刚拿到，我要换 iPhone， 我要换 Watch 3吗？我一直在想。那我看一下手机。那台哥送你的。对啊。台哥是不是拿我钱送的？哎、欸。87岁，全部都是33，全部都是87岁，31岁，屁呀，那人87岁，哎，有人乱讲的吧？乱讲，有人乱讲，45岁，白痴，有人55岁，哎，所以白痴是你还当真？他是83岁，87年次，87，5岁怎么可能？5岁，差没几岁就50，真的假的啦？你们上校听到老板娘50，67，哎，有人67，哎，67还在看我的节目，真的很感人呢。87岁，天哪！哎，阿光，我说你敢问一下，不是敢问，你敢感谢一下那个董内啊这边，因为明天阿光跟 Kitty 要录一个相当也是很精彩的节目，还不能透露，怎么我们早一分钟下班回家？在哪里啊？在哪里呀、啊？没有这谁的啦？哎，密码说起来了。你爸52，哎，那我也52啊。云几岁？云是谁？云 Debbie 啊，你老婆啊 ？Debbie 是云，我、哦、靠哟！你老婆、啊，卖卵供啦！你这样讲，我怎么在把别人不是？你看到了？喂！哎、欸，对，好，感谢木曜四烧丸 Dear Two， 好不好？Donate $100，感谢支持的是 Donate 很简单啊，跟呼吸喝水一样。哎、欸，没有，前面还有啊 ，S 啊，这那你到底在看什么了？你给他们两个念都不会用。对对，刚刚是前面对，好好好，第一个赞助者是有哈欠有董内1000元，哈欠公园里氧气
对，远离缺氧中消防好伟大。对 ，OK。好，下一位是赞助者，是从小看阿公长大的，他赞助100元。所以如今我28岁了，谢谢阿公。好，下一位真的是小林茶，赞助300元，真的很喜欢一日系列，大家辛苦了。然后下一位是小杨，他抖内100元，东西是请我朋友做的，可爱吧？是男，我是男生。哎、欸，你他是送我们那个的，他是男生，对，男生。他是请朋友做的。好，下一位是俊台，哎，俊台恋粉丝俱乐部抖内1000元，看在 Debbie 的份上抖内一下。好，下一位是小诗，他抖内100元。今天大家好嗨，好开心。好，下一位是齐飞轮看木曜，抖内100元。第一次看直播节目，好节目要支持。哇，对对对，新客人。好，下一位刚刚阿公讲的 DH， 抖内100。百祥50，测试一下。好，再来是阿公你好棒，抖内150。好，下一位是青帆队长，抖内500元。男友看木曜不理我，现在结果我也在看。哦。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哎，真的感谢大家。其实这个节目这么久以来呢，大家一直都这个支持我们节目，真的非常谢谢，真的好不好？然后我们也会。继续做更好的内容给大家 ，OK？ 谢谢大家了，谢谢大家 ，Thank you， 好不好、欸？今天很开心，对啊，就是很热闹的这样结束，嗯，嗯，而且我们四个组在一起，永远都不会觉得好像没有话说，哈哈哈哈。真的、啊，好了，谢谢大家，今天收看《重要知道》啊，我们要感谢谁？感谢谁？感谢谁？谢谢制作人陈佩佳，阿良小胖，有为，导播姐，瑞林，你好奇怪，要念谁？感谢制作，谢谢制作 ，OK， 下周见了，谢谢各位，拜拜 ，Take care， 拜拜。